够卷，国产模型就会最牛的。今天字节发布了2个视频模型，效果都非常的炸裂。Civid 支持文声视频和图声视频，默认输出 720P 的分辨率，24帧，最高可以延迟到30秒的视频。至于说能不能超越传说中的 Sora， 自己看了。Civid 生成的效果毫无疑问达到了影视级别，细节层次丰富，对看人物的光影的表现完全是一致的，场景里面的细节也是完全符合物理规律，像是大猩猩的移动和打出来的雪花，阳光透过海水的层层的波纹，打到乌龟壳上面的反光，车辆经过林间小道扬起的沙尘和光影都非常的真实。然后另外一个模型就是 Pixel Dance， 这位更是炸裂，它支持文声视频和图声视频，一次性可以生成10秒，而且语义理解能力满分，它能够完美的根据你给它的提示词来生成视频。这里男人走进画面，女人转头看着他，他们相互拥抱，背景是周围的人在走动。狮子身上燃烧的火从画面的左侧走出，它逐渐被火焰的吞没，然后火焰变成自舞的 WOW。中国女人生气的戴上一副墨镜，然后中国男人从画面的右侧走进来，抱着她，看他走过来时候的影子也是呈现了出来啊。长镜头的表现也很优异，看这个画面呢，镜头从男子身边推进，而且慢慢的呈现出吊灯。正经摄影出身的朋友都知道啊，如果实拍这种画面挺难的，在推进的过程中需要转动你的焦距来对焦吊灯，然后这个过程还需要同步调整曝光，才能呈现出吊灯的样貌。这个街边汽车的镜头也很夸张啊，车门打开以后注意看后视镜的导引和隔着车窗的画面表现，还有无人机的穿越镜头。OK 啊，这还不止啊！现在可以一段词就能生成艺术镜头。以往我们的 AI 视频都是单一镜头来生成的，这样会导致前后的镜头不一致，画面衔接时的色调或者是人物的样貌可能会出问题。那么现在的一致性多镜头生成就完美解决了。就像是这个视频，不知道的还以为在拍服装剧呢。Pixel Dance 的模型演示看上去确实很强啊，唯一缺点就是它的帧数有点低，这些演示的视频都是12帧的，导致看上去就不够顺畅。那么现在这2个视频模型可以在火山引擎里面申请测试，朋友们赶紧去吧。